海边，芦苇丛，呼啸的风，一波一波的海浪声。海滩上躺着一只阵亡的马蹄蟹。气候变化和海洋污染，让这些活化石饱受摧残。这一只还活着，正在努力翻身，想重回海里。帮他一把，祝他好运吧。又看到一只躺在海水分流的小溪中，把它带回海里吧。马蹄蟹长相凶残，对人却没有任何攻击性。它是数亿年前存活至今的生物活化石。其蓝血在医疗药物上有很高的价值。这附近的海里有很多马蹄蟹，沙滩上也经常能看到搁浅的它们。海潮涨起来了。我这附近的海其实只是河流到海洋的入水口，差不多每天2次潮起潮落。潮落，数公里的海滩畅行无阻；潮起，海边只剩下芦苇丛。甚至到海滩必经的公路最低段，也会被海水淹没。在飓风暴雨、海水猛涨的时候，这里的公路难以通行。日落时分，风、草、蓝天，朵朵云彩。只要有阳光，这里的色彩总是明艳的，童话般的蓝天白云。生动而简单的美好。落日下的海滩，天空淡淡的一抹橙色。海浪，被海水冲刷的小石头，海草。乱石缝中，惊现一群阵亡的马蹄蟹。海中乱石中，还有在艰难求生的2只。祝他们好运。也给大家看看日出前的海，路灯，蓝灰色的天河水，海平面的一抹红光，海风，还有鸟鸣。这时的海似乎很平静。这个半桥是这附近著名的钓鱼点，海钓。如果不打算坐船出海，在海边钓鱼，这里就是最好的钓鱼点之一了。天边的红一层层的扩散，金黄的光在红色的中间生长出来，相机不足以捕捉天空的色彩。清晨的桥，清晨的水，天和路灯，在温柔的海浪声中，慢慢的荡漾开来。走走钓鱼的桥，飞翔的鸟。这天多云，初升的太阳躲进了云里。看一眼离海1公里的淤泥河滩。小小的螃蟹在滩上横行游戏。钓鱼时的鱼竿，钓鱼没有收获，不过捕蟹网网到了几条小鳗鱼，滑溜溜的。这是青蟹，被网到了，继续张牙舞爪的示威。毫无意外，它们都成了晚餐的食材。乱入2只海边不远处散步的肥鹅，它们是鸭还是鹅呢？傻傻分不清。谢谢收看，下次见。